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好，各老师好的，各主任好，就 keep right 哈。这学期的共同班会在一开始的时候，我想利用10分钟的时间跟各位介绍一下系上整个的概况，那以及呢，也让各位能够知道自己的一个未来该是怎么样子来做规划。所以呢，老师定了一个主题叫做开创你的美丽人生。如果你还记得大一刚进来的地理你课程，老师在上课的时候问过你的第一句话，你应该会知道，坐在宏光的教室的第一堂课，老师通常会问各位，那你为什么会来这里？那你为什么会来这里？以及你为什么要来读幼保？特别是在幼保已经在面临整个少子化的情况之下，感觉很多人会从社会、从媒体、从家长、从你的高中职老师或从你的朋友那边知道，感觉好像少子化越来越没有前途。但事实上真的是如此吗？所以老师还是要在这边郑重的再请各位思考一下这个问题：为什么你会在这里呢？好，那以及不管你现在是4年级、3年级、2年级还是1年级，在 N 年后的未来，你会是在哪里？那这个问题其实值得好好各位去思考各位千万不要认为等到大学4年要毕业的时候才来想我未来的工作职场会在哪里。其实从各位踏进高中高职的那一刻开始，从各位踏进宏光的这一刻开始，其实你应该都去想，你到底来大学是为了什么？是因为大家都念大学，所以我要跟着念吗？还是我有我自己期待的理想，我自己心中的梦想？那会是什么？以及4年后你会是在哪里？很多人或许会听过这一首歌叫做《我的未来不是梦》我不是要唱给你听我只是要问你如果你说你的未来不是梦，那你的未来会是什么呢？各位有想过这个问题吗？我们很容易去说我的未来不是梦，但是我的未来到底是什么？那所以要能够去架构好你的未来，你要好好的去了解你未来的职场是什么。那各位念的是幼保，当然第一个首先要了解就是到底在幼保在儿童这个产业里面，它的未来有哪一些呢？那当然，如果刚刚老师问的少子化像你来念幼保不会怕以后没工作吗？事实上不用怕过去各位的这个毕业的学姐，每一年的就业率非常的高，甚至是很多人是抢着要的。但是你知道你可以做什么吗？还有很多人或许呢，在选择来念宏光的时候，曾经有过挣扎因为宏光有一个很大的少的一个东西，叫做没有师培。那没有师培，我们只能够在未来的路上，就是真的师培了吗？事实上并不是。待会我会告诉各位以及你到底对整个儿童产业了解多少？如果是大2以上的同学，你应该都知道，去年的共同班会，老师曾经跟各位介绍过儿童产业有多少的可能性。大1的同学，如果你不知道，你可以上学校系的网页里面去点连结，有去年共同班会的影片，那或许你会更加知道儿童的产业的发展是什么。但是更重要的是，各位要了解的是，各位在大学的这4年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是，你不单纯的只是坐在教室里面读书，你还需要能够走出教室外面去接轨整个未来你要就业的一个产业。所以你需要知道产业有什么，你又有什么，产业需要什么样子的人才，而你是否具备这个产业所需要的能力呢？如果没有，好好利用剩下的这些年去准备一下。那更重要的部分是我们期待同学们能够从做中学进到现场，你才知道现场需要什么。我所谓的现场指的就是各位念完大学之后就业的职场。那如果你一直都是坐在教室里面，你的了解可能会是有限的。好，那很多人会说你能够用一张图告诉我到底幼保能够干嘛？好，我们想了很多方法画了一张图给各位看，各位可以好好的看一下幼保到底未来的出路是什么。很多人可能从高中职、大学，然后依序的进入整个的社会职场。如果不清楚，各位可以再仔细去看一下那个之后，我们会给各位简报很多的同学高职毕业之后进入到大学，
或许很多同学在念大学的时候考量的是，我要成为一个幼教老师，所以我要去找有师培的学校。事实上，各位知道吗？目前整个台湾的学前教育的这个师资培育制度已经做了很大的变革，特别在幼教法修正之后。怎么样的变革呢？所有的大学，你需要课程师资，还有你的实际上的授课，需要经过教育部的审认，有所谓的呢教保核心职能的课程。以前要成为幼儿园老师，以前要从事幼教工作，你只要任何的大学科系都可以，但是现在不是，你一定要大学相关科系，特别那个科系的课程需要经过审认，也就是说，你修毕了系上这34个教保核心的必修课程之后，顺利完成学业，你就取得了教保员的资格。取得教保员的资格之后呢，现在采取的是所谓的呢职场进修的方式。以前要成为幼教老师，你需要上师培，修48个教育学分，连同幼教学分。现在你只需要修32个核心教保学分，毕业之后在职场工作3年，再加修16个教育学分，你就具备有这48个学分，取得一个什么资格？叫做准幼教师的资格。有了准幼教师的资格，你就符合目前幼教法里面，你从小班、中班、大班都可以任教，而且你还具备考取参加教师检定的资格。参加完教师检定之后，你就当然具备教师证嘛。但是你还要经过一关叫做所谓的参加公立学校的这个呢教师甄选。那过去比较多同学期待的是呢，在大学的时候就能够呢念完师培，把这个教育学分修完。但是现在很多的这个呢师资培育，并不是只有在学前教育的师资培育而已，学前、小教、中教、特教，台湾有4种师资培育的这个管道。都非常强调实务能力，所以如果你是大学的时候就念的16教育学分，很多时候直接去参加教师检定，未必通过率会高。以往每年通过率都只有50% 左右而已。那所以目前整个学前教育的制度、师资的养成里面，会希望先取得教保员资格，然后进现场有实务的工作经验，之后呢再加修16教育学分，取得教师检定的资格，成为准教师。然后最后呢，通过教师的这个检定呢，成为一个幼教老师。好，那这样子的一个记录是各位需要能够知道的。当然，我们讲念幼教系、念幼保系，并不是只是成为一个教保老师，成为一个幼教老师而已。其实你有很多非常多不同的选项。透过什么呢？透过系上所安排的模组课程，你的就业的选择性就会增加。目前还要再透过系上的海外的这个真人课程，你的就业的选择性会增加。所以目前整个就业职场里面，包含海外的就业职场，新加坡非常缺人才，缺什么样的人才？缺像在座各位能够有幼教的概念，又能够有额外的这个呢模组专长的人才。那另外一个部分是呢，台湾这几年0到3的产业不断的在发展，公办民营的托婴中心、私人的托婴中心、托育资源中心，不断的各县市都在成立。那你只要修毕我们的这个托婴模组的课程，其实你就具备有相当的这个就业竞争力。那还有一个区块是呢，在整个教育政策的这个改动推动之下，几乎在所有的年龄层都会有收托疑似特殊需求或发展迟缓的孩子。所以如果你在加修模组，其实你的就业的选择、就业的竞争力就会比其他一般幼教系、一般幼保系的孩子毕业生更具有所谓的挑战性。那所以我们可以知道的是，在整个系科转型之下，系上所提供的是一个主轴、3个模组。但是我要请各位去思考的是，你对一个主轴它要学习的内容了解有多少？你对这3个模组要学习的内容了解有多少？我们还有跨领域学程，包含跟别的系所合作的，其实这些东西都是要增加各位未来的就业能力。当然，如果各位到大3、大4，你参加了海外实习的遴选，我们还会额外的外加安排海外实习的真人课程。那这样的真人课程，其实每年的课程数都在增加中，也能够让各位为未来进入到海外的这个职场做好准备。那更重要的其实不是这些课程的规划，就好像你进到一个这个吃到饱的 buffet 里面，这么多的菜色里面，其实更重要的不是你要什么，而是有什么。更重要的是，你需要能够在你大学这4年里面，好好的去了解到底未来的职场它能够带给我什么，以及我需要做什么样的一个准备。
系上其实这几年来，老师们每一个老师几乎都投入跟产业的接轨，所以呢，弘光幼保系有3个附设幼儿园，4个公办民营的单位。那这7个单位，其实在这7个单位里面，多数都跟我们的课程有非常大的连结。在这7个单位里面，有60%到70%的工作者都是各位毕业的学姐，也就是说，这些很有可能都是成为各位的职场。好，那你了解了多少？如果你还不够了解，老师会建议各位好好的去了解一下，到底这些职场对我来说是我想要去的吗？那另外一个部分是海外的整个就业市场，这是去年远见杂志的这个30杂志为我们系上所做的这个专题报道，对于新加坡整个在华语幼教师这样的一个需求，以及系上所做的相关的推动，那你又了解多少？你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当然，其实回过头来我们想更重要的是，你认识你自己吗？老师每年都在带着大四的同学在做自我的这个探索。我最常问的是一句话：你到底是谁呢？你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人？好，那很多时候我会建议各位已经进到了这个大学里面来，多跟自己对话，问看看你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你适合往哪个方向走。系上规划这么多的菜单，一个主轴，3个模组，跨领域的学程，海外实习、海外真人，是你要的吗？那如果是，你准备了多少？那如果不是，你要的是什么呢？很多同学可能进到大学里面来，才在做职涯的探索。没错，目前整个社会潮流是如此，但是千万不要等到大4的时候才在做职涯探索，最好在大1的时候就开始做你的职涯探索，好好的去问你自己适合往哪个方向走。我要成为保姆呢？我要成为幼教老师呢？我是要从事这个幼教的行政工作呢？还是我适不适合在国外或是在海外的这个幼儿园去担任工作呢？好，另外一个部分是呢，会鼓励同学们多跟同学们对话。你可以参加一些社团，参加一些活动，或是呢跟你的好朋友在一起不是只有聊这个哪一部韩剧比较好啊，现在流行什么，要去哪里抓宝比较好。好朋友在一起应该要互相增强、互相砥砺的功能。或许你可以问看看，你觉得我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人？从别人眼中看自己，会比你自己看自己来得更全面。那从别人眼中呢，你或许他讲的不是好听的话，那其实你应该回过头去反思：我是这样的一个人吗？我真的适合往这个方向走吗？好，那认识自己，或许各位要好好的去思考的是，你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人？这是我在前阵子带大4的学姐在做就业学程的这个工作坊时候，让他们做的一个学习单。每一个人要去了解到底自己是一个怎么样子的人。对你来说，你跟人相处，因为各位未来进入的职场就是跟人互动，在跟人相处的过程里面，面对职场、面对工作、面对别的人事物，你喜欢什么事？你不喜欢什么事？认识自己最重要的是自己的喜欢跟不喜欢。当然那个喜欢跟不喜欢，不要告诉我说我喜欢吃汉堡，不喜欢吃炸鸡的那个喜欢那个喜欢是你在人事物的这个处事上面，你喜欢什么样的情境，不喜欢什么样的情境。这里面要各位做的叫做自我觉察，认识自己。如果能够自我觉察，往下你会更清楚知道自己适合往哪个方向去走。好，那我们很常说这个走过的叫足迹那走不到的呢叫什么？叫做憧憬每个人都有梦想。各位在小的时候，不管是小学、中学、高中，一直到现在大学，我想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梦想。想成为一个什么样子的人，想成为一个什么样子的一个职业，那好好去想想你的梦想是什么。那想好你的梦想之后，就要好好的重新回过头来，去了解到底这个职场上面能够给你什么，你需要什么，去了解你自己做好了多少的准备，你才有办法一步一步的往自己的梦想迈进。那当然我们期待同学们在大学的这4年里面，都能够是逐梦踏实。然后呢，许自己一个美好、美丽的人生。好，那当然，我还是要再次强调系上每一位老师都可以成为各位咨询的对象，也欢迎各位好好跟自己对话，好好跟你的好朋友对话之后，能够把你的疑惑再回过头来询问系上的老师。老师们对职场、对这个未来的这个规划，相信都会比各位同学来的更多。所以期待同学。从现在开始，今天晚上回去睡觉前想一下
自己是什么，自己想要什么，自己的未来在哪里。好，以上我想简单的跟各位做这样子的一个说明，也期待弘光幼保系的各位每一个人都有一个美丽的人生。好，感谢大家。